27日，郭碧婷出席某活动，她恋爱后满脸都是幸福的味道，现场身穿青绿色连衣裙，梳森系麻花辫，平平无嘴，露甜美，温柔又鲜美。照片曝光后，网友们纷纷现身留言点赞，仙女实在太美了，原来恋爱中的人都是发着光的。